不累，我看你们都趴那儿想睡觉。这一班呢，很多都是前边讲师啊，常常出去给人家讲课的，很少听课。就是听课的话，也不像今天呢这么紧张啊，时间这么紧凑，所以我看你们都在这儿不自然，都有感觉到，有的呢感觉到很苦，有没有？没有。老先生也是很着急啊，你们不了解这个老先生心理，老先生啊这种慈悲心呢，实在是我们后生受感动。这么大年纪了，为了什么？不简单呢，84岁的高龄，一讲这么久啊，末了我们都可以听出来，有气无力了，还要讲。所以看到我们这些个助手们呢，没有在身边啊，就着急了，就说一腔子热血，就是想尽量的给告诉大家。那么重要的是什么呢？就是大家真理忏悔啊，使我们罪过错都能够洗干净，我们自信也轻，感觉到身体也轻。你看先佛借窍啊，给我们很大的一个启示。启示什么？这个训中训是一个罪字，可见得呀，我们大家你不要认为你自己没有罪，大大小小啊，你是多多少少，我们都是罪人，你们说是不是？是。这现在你认为我们有罪，我们你们也吃素了，也清口了，也天天心公了愿是不错。可是我们过去的没有修道以前，那些个罪可能性不少。起码杀生害命，吃了这么多年的鸡鸭鱼肉，那也是罪啊。你们天道喝酒，那也是罪啊。或者是酒色啊、财气，这都是罪啊，也都是过，也都是错。你认为我们现在是不错，可是你过去你是怎么样的一个人，这个自己知道，老天知道，我们自个知道。每一个人都有一个良心的账，你瞒了人，你瞒不了天啊。我们瞒别人可以啊，暗使亏心可以啊，可是深木如电。真是你暗使亏心做的事情啊，人都不知道，可能到死啊，你的隐私没有办法揭发，都是带着棺材里边去了，带走了啊。可是老天那有一本账看得很清楚，如影随形，看得很明白，我瞒不了的啊。可以说，我们没有真正的功德啊，没有功德性，没有功德心，没有功德行。如果不完全具备的话，那么我们过去的那些个罪没办法弥补。既然没办法弥补啊，得不偿失。你所做的功德不能弥补你过去的罪，你现在还是不是大罪人就是小罪人，你还是有罪。你说，假使我们做了蛮心昧己的事啊，奸盗邪淫的事，或者说酒色财气的事儿，假使1件、2件、3件很多的话，你想你天天讲点道理都弥补吗？不这么简单的事情了。你可以，你这种心，你这种行，你口里这么讲啊，10年、20年、30年、40年，你仍旧这么讲，仍旧这么行，那可以保险。你过去不管你有这个滔天大罪，多少罪都可以弥补，没有问题。可是我们还年轻啊，你们还年轻啊，所做的功德还有限。那么我们过去所做的罪可能性也不少，所以先佛批训，我认为都是因人设教，不是儿戏啊，所以批了一个罪字。这个罪字批出来，我们不管是哪位年纪大一点的，年纪小一点的，新的道心，老的道心，我们这个要自己好好想一想啊，我们自己做一个戒净，看一看自己有没有罪，有怎么办？就是机会难得，那么明天忏悔；没有，很好，我们了解自己。
你说对不对？对。那么现在呢，我呢先给你们讲一个题目呢，可能你们都看过，虽然是看过，我们今天也要复习复习啊，我们要了解我们的讲师这个责任，应该更知道我们具备的条件。